Hello， 大家好 ，I'm Joanne。我们今天要来教大家做鲜奶布丁。Why？ 像我们这种轻熟女有钱，干嘛不要去外面买就好？因为我们除了一颗年轻的心以外，还有低卡路里，低卡路里，所以我们要 DIY。首先 ，water， 贵的 water expensive，OK？And then milk 有靠的标章 ，OK？ 要选择有靠的标章，比如 select，all right。最后介绍我们的秘密武器，它就是让我们布丁成为低卡路里的神话。加入了它，让你的布丁口感滑顺，风味独到，甜而不腻。OK， 好，我们介绍里面它的萃取物。我们先要看一下它的成分有没有糖。导演可以开一下吗？大字报，大字报。导演那个可以停机一下吗？看不到大字报，大字报。大字报这么小一张，海藻萃取物 ，OK， 里面海藻萃取物。Alright， 导演 OK 可以，我可以继续。我没有生气哦。Sorry。Alright， 现在我们要加入水，我们的 water expensive 的 water。Alright。哦。Alright。Let me see， 宝贝，它有点顽固，这杯水。OK， 我们这边有一个很 romantic 的 water， 你只要把它倒入我们的碗里。Alright， 记得把我们水里的花瓣通通都剪出来。Let it alright。Wait a minute，wait a minute。Alright， 现在我们开火。这火什么？有另一台吗 ？Please。没有是吗？好吧，我们现在假装它水滚了。Alright， 水滚了，滚得好沸腾哦。我们现在要加入我们的秘密配方：3汤匙 sugar 1 and sugar 2 sugar 3。Alright， 搅拌均匀，让它沸腾。最后再加入我们的牛奶。Alright。最后，我们只要把它装入我们的容器里。Alright， and 冰到冰箱，我们的低卡路里布丁就完成了。Actually, be a lady is not difficult, right？ 其实，我们何必这么大费周章？我们只要到台南市，韩金婆婆，韩金 grandma， 她就有卖这种布丁。何必大费周章呢 ？Right？ Alright， 台南市韩金 grandma， 韩金